角度，或者是病人本身自己怎么样去思考这些问题。所以这本书里面，我觉得，他除了介绍推广这个之外，我们非常希望台湾商务印书馆创立66周年，那我们不但急于在创新、在发展，那台大医院本身也是一个100年老店，但是有推是这样子的一位医师出现，希望说在医疗体系方面有一些新的发展跟不同的改进。那透过这本书，真的是希望说带给我们整个社会有一些新的观念跟想法。它不只是这个团队这几年的介绍，而是也许说不定它将来就是会改变整个台湾医疗体系、医疗制度，攸关我们每一个人的健康生活的一部分。那这边再跟各位分享，那同时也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们在10月26号会在正大台南店跟高雄店下午场跟高雄场，科技也会这次再到中部跟台南跟高雄跟中南部的读者见面，这样。好，那我们今天的暂时这边稍等一下，正大书城台南店跟高雄店。那我们稍后的话，如果有什么接下来进行有些媒体的访问部分，欢迎各位现在可以提问，可以开放现场提问。没关系，你可以先提。能够让你让就大我跟你讲，事实上出院后1个月内再入院在我们那个病房医师统计是22%。那后来我们也去查过美国，美国是19.6%，大概也是差不多。在美国人65岁以上的病人出院一次1个月内会回笼是19.6%。那在台大医院在我们那个一般内科病房大概21到22%。对，那现在有个问题就是他出院以后那怎么做可以防止他再回笼？事实上我们有3个方法。第一个是一个叫保护电话，就是说我现在送你这电话号码，你每天早上8点到晚上9点，而且是从礼拜一到礼拜日，你有问题就可以打电话进来。这第一条。第二条是它是这样1357430，它是打电话出去。我在每一个病人出院的时候就有设定它有3个症状，比方说是心脏衰竭的，它每一个症状最多只有3个症状。比方说心脏衰竭就问说体重有没有增加，脚有没有肿，有没有喘，就3个题目而已。所以我们现在个人管理师他会打电话出去问他，要按照出院后1357430天打电话问说，你要有心衰竭的病人，你有没有每天量体重？有体重多少？有没有增加？有没有喘，脚有没有肿？这3个题目。如果他说有的话，我就说好，那你就回来看，你这叫危险讯号。如果他3个都没有，那就安全。对，所以我们事实上有固定的时间打电话去检，而且我当时设计的就是已经每一个病人出去最多是3个症状，每一个症状最多只能3个题目，所以出去做这个事实上在30秒内就很快就有用了。为什么要设这个？有时候你打电话出去，他开始跟你聊天，你知道吗？哇，不得了！所以说你重要题目问完，对吧？就如果有时间就跟他聊，没有时间就cut掉。所以事实上1357430，这个叫 call out to check。事实上每一个病人出去的时候，我们就设定这个病人危险的症状。我们就第一个 call out。再是他有问题可以 call in。再是他 call in 你听，如果他 call in 有问题，或者你 call out 有问题不用去急诊，不用去门诊，马上就到我们那个病房就设了一个门诊，就出来就看。因为我们那个24小时都有主治医师在，所以马上有问题马上处理掉。长期来讲，为什么会再回笼？有几个原因。大家出去，如果他约门诊的话哇，下礼拜一今天要等好多天，他没有办法去。你门诊在固定时间，如果他没有办法马上可以找到医生。第二点，他如果到急诊的话，那急诊医师根本不认识他，所以要么就拖到不行才到急诊。可是急诊医师又不认识他，然后那个病历又重看什么，所以急诊的医师坦白讲，急诊的医师通常都是症状治疗，没有解决根本问题。所以高危险群的在住院病人，理论上本来就应该做个案管理，要纳入这个个案管理系统。那我们当时设计就是那种高危险群病人都有纳入我们的个案管理系统，所以事实上在问他的人追踪都是固定人在追踪，所以有问题马上说就有问题拉回来。
这个设计有什么好处？第一，30天内再入院少掉；第二点，事实上他连门诊都少掉，为什么呢？我们常常出院以后叫病人回来看门诊，是为什么？是为了检查，为了要check一下。事实上没有问题就不用回来，有问题才回来。所以事实上我们虽然再入院少掉，可是他出院后那个门诊的使用也少掉，表示说我们过去很多门诊是不需要的。那实际上这个变黄它的那个医变比的护变比跟普通变黄是一样，只是因为它高度大量使用电子，有机会可以去我们那个病房参观，因为它事实上它高度使用那个用那个伺服器网络，你知道那把很多资料都电子化，所以它效率比较高。事实上，这是我们台湾目前有几个要注意的，就是说。台湾在电脑上是世界第3电脑，那大概是电脑王国嘛。可是台湾在软体的使用，事实上不是那么多。也就是说呢，事实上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如果遇到有一些流程上不方便，实际上可以设计一个电脑程式那给它网络化，那就有解决。因为这个牵涉到很多细节今天没有时间跟你讲说这个变化有没有在科学管理上用的这个电子化计划。但为什么我们在电子化计划会成功？观念改变，什么叫观念改变？你知道？我讲个故事给你听的有一次我去新加坡开会，就有人在问说，那个上课的人说，问你们一个问题旅馆check out 就是旅馆要 check out 有没有？在柜台等多久病人那个顾客会开始不满意？答案是10分钟，10分钟后他就开始不满了。那几分钟后以后他变得非常不满，答案是15分钟。那第二个问题，他说一般病人要出院大概要多久时间？没有一家医院有办法在1.5小时内完成，所以一般医院病人要出院要花1.5小时，可是在旅馆他只要花15分钟以内。讲完以后，马上有个院长举手，他说我们是医院，不是旅馆。那个主持人就拍手说，对，问题就出在这里，为什么医院不可以跟旅馆一样？关键问题嘛。事实上台湾的医界不止台湾的医界，我发现世界上的医学界在所有产业里面，医界是最保守、最能改变的，然后最老大就是医疗体系。为什么这样？他每次辩不过人家就说我们是医院，我们不是旅馆。哇，问题是医院为什么不可以跟旅馆一样有效率？那个变化会成功最大的关键在哪里？我完全是 open mind 的，就是说你只要讲得出更好的方法，我们就给他改。所以那个效率就会，所以过去50年当中，然后甚至100年当中，在台湾的医学界我们很少把变黄的运作当作科学在研究。这个变黄是把变黄的运作当作科学在研究。我们现在每天进床还是2次嘛，对不对？对啊，这个叫设计。你想看急诊要住院你就给他一天早上10点，下午2点，就给他固定时间。为什么？因为他那个你给他固定时间进来，有没有？你那变黄的工作流程才可以安排。像这个就是一个流程改善，马上效率就变高。假设他急诊突然12点一个病人上来，你护理师便当吃到一半怎么办？会被打乱掉。所以你要跟急诊讲好，你们就是你们急诊要上来，我们就给你，也许他会暂留时间稍微调整一下，但是要固定在早上10点跟下午2点上病房，单这个动作效率就改掉了。所以意思就是说，你知道change your mind， 改变你的观念，心改变，很多东西就可以改变。所以每次我们要求改革的时候别人最常讲的一句话，以前都不是这样，废话，他以前不是这样。然后他说为什么要改变？因为不变的只有化石，而我们不是化石。讲太多了。好了，没有这个，其实这个欧美贝斯说，我本来是一个很好的医生，你知道，真是太可惜了，是不是？不然还没有其他朋友。这个倒是希望媒体写一写给健保局压力的。问他第一条一字文错字，他就很难回答了。为什么用有经验的主治医师去看门诊比较轻的病人？为什么用没有经验的住院医师去看住院比较严重的病人，甚至加护病的病人？这一条他就呆掉了。那第二条，
为什么论病计谋被挡住了？是被谁挡住了？不是当年说5年5阶段挡住吗？为什么是被哪一个财团挡住了？他已经支支吾吾的人，我也知道。哦，对啊，既得利益阶级。为什么明明在医疗体系上面有比较便宜的医疗方式，你们不肯改，一定要用比较贵的医疗方式？而且按照我们的数据很清楚哦，住院科的运作方式会让住院病人费用下降，这很清楚的。可是为什么你们不肯改？对，这个就开始给健保局压力了。再来有个数据健保局要回答问题，同样的疾病从急诊住院，在不同的时间死亡率不一样，所以生病要找时间真的，你从礼拜1到礼拜5住院，它的死亡率最低，礼拜6、礼拜天比较高，连续假日更高。为什么？因为没有医生。这就有趣了。所以假日跟非假日医生的值班比例应该要调到多少的时候，才可以减少这个现象。这个数据按照健保局的资料非常明显，同样的疾病在不同的从急诊住院不同的时间死亡率不一样。就是 weekend 的跟那个连续假日 consecutive days weekend 的那个假日，就是说平常日跟假日跟连续假日，分3段来看，死亡率差很多，而且达到统计上有意义的程度。那这表示什么？表示说很明显在假日它的医疗运作有问题了。当然会这样讲的这个就是健保局可以要求医院就说我那个假日跟非假日我那病房费是每天一样的钱的。可是我说进来死亡率是不同，所以如果开始检查每个医院，你知道吗？你这家医院过去5年从急诊住院的，然后那个平常日、假日、连续假日死亡率报上来，这样每家医院就开始有压力了，他就开始想办法去降低他假日的死亡率。这个也是说，你都知道，你为什么不改？对啊，因为医生不想假日值班这个就是说，你要调到多少，那才会拉平。这我们也有数据的。就是说假日的那个值班的人力不可以太明显下降，太明显下降就出现这个现象。这样的话就要求每个医院在那个所以以前我的老师讲，住去最喜欢讲那句话，他说台大医院上班时间是国家医院，下班时间就变成地区医院。只有在我们那个病房上班日跟非上班日战斗力差不多了。当然这个就很多，其实要感谢你们假日只有多班。我讲这本书里面其实这个写进去吗？还没有写进去，应该写进去了。假日死亡率那个，其实我跟你讲，这本书里面如果有空真的给他读一读他指出的今天整个台湾健保制度很多问题，而且我们都有数据回答说，这个要改，这个要改，这个要改。现在问题是这样的其实改革真的需要魄力。其实我会发现在台湾社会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大家都知道，就是没办法做。这是目前台湾政党最大的问题，就是说对的事情没有办法做，错的事情每天在做，大家都知道这是错，可是没有人要去改。当然这个抱怨没有用，不然老师已经把资料都收集好了，人家说告比黑卡考一下，现在看这只狗有多大的威力了。好，有人先打，没有人。什么？其实我们那里面已经有提出了很多改革的方案，尤其是我们有数据证明说怎样做会比较好的。不过常常是这样的我相信健保局要改也需要时间。刚刚那个4大介公就很大问题。目前台湾每年生产的专科医师，它的比例不符合台湾社会未来需求。事实上很清楚台湾如果实施健保制度，你知道吗？加医分级转诊论人计酬，这4样一定要实施。这4样不实施，费用不可能控制的。所以健保在制度的健保法里面，本来里面就写要实施家庭医师制度。我问过黄光雄这个问题，我说奇怪，那健保法里面就明明写说健保要实施要实施家庭医师制度嘛，为什么可以不用执行？后来就发现这个一个很扯的事情，中华民国法律明明就写在上面可以不用执行，这是很大的问题。所以我们法律是给我们参考用的。那有关系的没关系，没关系的有关系，这个是。我这样的抱怨没有用的我们还是设法在不对的环境坚持做对的事的 ，OK。不过还要努力坚持下去，不然就不对的环境会继续不对下去。是他投资上，好，我请我不太
太了解那个医师的制度。你刚提到说那个一般的医生太少，专科的太多哈。那不是那个大学毕业以后实习以后就是 professional 了吗？然后还要再进修几年才专科。不是这个不是他。这个应该这样讲啦台湾应该这个问题应该这样回答。卫生署长要先思考一个问题：台湾的医师组成比例应该要如何？这个要先回答。为什么这样？因为你要什么样的制度有没有里面的医师组成比例应该是这样，这个要先决定。然后第二条才是说，我每年生产的主治医师有没有生产的专科医师是不是朝那比例朝那个方向前进？我现在应该这样回答你的这也是我最近在研究那个什么台北市政治局的，开始在研究他给了台北市政府的那个组织图的，看老半天。他有就跟我讲说，他说要先有想法才能够管理。你看拿一个台北市政府的组织图给你看嘛，那问你说，你这个要怎么管理？其实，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你要先回答你的想法是什么？你有想法才有办法叫他做什么事。你要是没有想法的话，你最多只能说安插人去那个位置，所以纯粹只有安插人，但是你没有办法叫他做什么。所以要先有想法，才有管理。好，回答你的问题。台湾的医疗制度到底要用什么方式运作？这一条先回答。因为这条回答以后才能够决定说，台湾的专科医师组成比例应该是怎样。这条决定才能够决定说，我们每年生产的医师是朝那个方向前进。所以台湾倒立未来的时间有没有？我们医师还是要让专科医师让每个病人自己病急乱投医有没有？还是要实施家庭医师制度？这个要先回答。这是蛮大的问题，这是政治上蛮大的问题。所以一个政策有没有常常要花20年、30年才能够导正。来，我讲一，我讲讲没有，我想是这样的这个有些太细节的东西就不用在这里讨论了。我想记者听得懂就好，因为记者会写，就会逼那个，就把健保局逼得走投无路。不会了，媒体已经收集到他们要的资料够了。那我们待会接下来还有是要2位医师会留在这边，我们做一个结束会。那如果会有什么问题的话，也可以再提到位。非常谢谢各位今天参加。那我们再下一位的医师，我们先去为他们多数，我有欢迎起来。